今天要分享的是乐高小包的钢铁人马克33，然后编号是5002946。对，是这样。这组原本售价好像大概外面大家都在卖，都是卖大概是30出头的美金。可后来不知道怎么搞的，就是突然间好像买不到了，后来又涨到40几块。啊，本人是大概40几块时才买的，有点后悔那时候没有早买。然后其实内容也没有说明书了，因为它其实内容物真的很少，就是一个人的部分而已。然后组装的话应该就是这样。然后可以先看它的原本的涂装，它的反应炉的部分是三角形的，然后后面也有涂装，然后手臂这边也有涂装，然后上臂是银色的，脚部这边也有，然后加上这个飞行铠的部分，然后头是双面的，一个面是有受伤的左眼，跟一般正常在微笑中的脸，然后脚的部分装上这个，就是呈现在飞行状态，然后手臂是装这个，就是呈现一个在飞行状态的样子。然后后面的身体的部分是用这个，然后前面的只装这个，然后头的部分另老规矩一样是用这个在使用，然后是银色的头盔，然后组装完成就这样。现在一组售价大概都40几块美金啊，然后台湾也是有人在贩售，大概也是1600左右。喜欢的人可以去购买。